海角的牵挂，淹没黑暗的悬崖，追寻未来的风沙。听微风掠过森林的歌唱，看星辰追满天空的光芒，没有什么能将我们阻挡，因为你的笑容会将黑夜照亮。天涯海角的牵挂，手出发，冲破痛苦的挣扎，战胜绝望的刹那，不害怕。牵着你的手出发，追寻快乐的童话，未来的天空彩虹，闪耀我的魔法。光临，给我来一份南瓜泡芙饼。两位大小姐，起床了。哎呀，别吵我，让我再睡会儿。现在几点了，芝娇？8:26，还有4分钟就要上课喽。不好，要迟到了！美心，快起床！没有菲洛在宿舍管着你，你都起不来了吧？好机会，用用暑假学到的几个魔法咒语吧。咸鱼翻身。苏之泉，消除我们的黑眼袋吧。哇，又迟到了。魔法换装。哎呀，来不及了，路上再收拾吧。美心，你慢点。早啊，空舞丽莎。哎，你们也睡过头啦？哼，扫把星，见了本会长怎么不打招呼？哼，别笑我们了，你也一样。哼，好啦，咱们快去上课吧。最后一名到教室的，晚上请吃蘑菇街的冰淇淋。没问题，那我就不客气啦。1、2、3，冲啊！首领，我们调查发现，星石确实在这座学院内，不过已经消失了。消失了？这是怎么回事？前不久，魔法学院神殿里的星石被人施展了魔法，变成碎片，散落到各地。一个很冒失的女孩
把它们收集到星宿怀表里。月全食，时空通道的封印会出现裂缝，是这个原因引起的。有人为了得到星石，与女孩发生争斗，女孩却在意外中将星石的力量吸收了。那星石应该已经与那女孩融为一体了。没错。你们今天就把它给我带回来，不要打草惊蛇。要是让瑞拉的人知道我们的存在，以后的计划就不好办了。没问题，包在我身上。回来以后立刻着手月灵手环的搜寻行动。是。可不要让我失望哦。美星，别忘了拿早餐。嗯，嘿。说，小月，抓紧了，火焰喷射！梅西，你慢点。拜，送你们一份见面礼。哇哈哈哈哈哈！这里是钟楼。不好，被时钟爷爷发现了。哎呀，没事儿。人生无忧。哎呀，真是没完没了，咱们抄近路。疾风护盾！啊，我蓄了几年的胡子！啊，这下完了！哼，终于被我赶上了，冰淇淋，你们请定了！那可不一定哦。同学们好，我是你们这学期的时空历史老师。小月怎么还不来啊？都快上课了。哎，我昨晚在家里，美心没人管着，小月大概又是被他拉着聊到半夜三更，现在还没睡醒吧。菲洛，你暑假干什么去了？哼，学钢琴。哎，钢琴有什么好玩的，大小姐？你懂什么？肖邦的曲子让你这种只会植物性魔法的木头墩子去理解实在是太难了，尤其那些活泼灵动的圆舞曲，还有那些唯美浪漫的小夜曲。起立，老师好。啊，哼，晚上的冰淇淋你们可不许耍赖哟。我们才是第一。啊，开学第一节课就讲课本上的东西未免太无聊了，我来给大家讲一个故事吧。很久很久以前，有一位仙女，她发现了一面魔镜。这面魔镜其实啊，是一扇神奇的门，穿过去就能到另一个世界。你们猜猜看，仙女去了一个什么样的世界？一个巨大的森林，树干超级粗，五六个人都抱不住。还有很多神奇的动物也生活在那里。那也太没意思了，北林，一点想象力都没有。
我说应该是一个女儿国，就像西游记里面一样，全是女孩子，还都长得跟仙女似的。好没劲啊，要我说应该一个到处洋溢着音乐氛围的地方。小月，你说说看。一个种满鲜花和果树的园子，它的四周种着红色的玫瑰、白色的牡丹、粉色的樱花，花朵旁还种着挂满苹果、雪梨、樱桃的果树。飞星、小月，你们出来。这下有好戏看了。第二十一条小规讲的什么？小月，你说说。不准在飞行道以外的地方骑魔法扫帚。那第二十三条校规呢？不准在校园内使用破坏性魔法。那美星，你遵守了吗？对不起校长，我只是担心上课迟到。校长，我知道错了。看你这么勇于承认错误，初衷也是为了保证上课不迟到，我就姑且原谅你，再有下次绝不饶你。美星，你看看我的胡子有什么变化吗？这可是我一直精心打理的胡子，做出这种事还敢笑？美星、小月，你们两个给我去打扫图书馆，不准使用魔法，在图书馆下午开馆前打扫好。的地方打扫卫生，还好有小月和芝江陪着我。下次可不要再拉着我聊那么晚了，要不是芝江提醒，我们早就睡到下课了。芝江，谢谢你。大家一起来，一二三，茄子。什么行之魔法团，跟我没有什么关系。一起下地狱吧！要幸福的生活呀，芝江。芝江，我要怎么做才能帮你恢复原样？芝江，美心，也许这就是我的命运。我们只能接受事实。芝江，不要放弃，一定会有办法的。可是我的身体都被时空漩涡吞噬了，怎么可能恢复过来呢？芝江，让我想想，办法肯定会有的，只是我们现在还没有找到。美心，我一定会想办法帮你找回身体，芝江，你就放心吧。开工吧，小月，我从这边开始，你去那边。嗯，好。美星，发生什么事了？那只松鼠抢了我的怀表，快抓住它！我来帮你。不要进去！会说话的吗？你是谁？和那只松鼠是一伙的吗？别挡道！我是来帮你的，不要进去，那是他们的陷阱。哼！你们一定是合伙抢怀表的，快让开。那扇门是怎么回事？我怎么不记得图书馆里有一扇这么奇怪的门？亏我守了那么久，
结果他们还是中了陷阱。嘿，哎，这里不是游牧森林吗？哼，猎物上钩了。是我的怀表。快把它还给我。哼，想要啊，那就乖乖跟我们走一趟吧。先把这家还给我。嗯，啊，美星，他们是什么人？次元门怎么还没关上？乐瑶，啊，对不起，是我一时疏忽了。快关上它，那个碍事的就交给你处理了。是，凤凰的哀鸣，生之离歌。哎，圣灵，请为星之魔法团带来庇护之地。到底有什么企图？你们只需要乖乖跟我们走，其他的事不需要知道。休想！听说你拥有瑞拉最强大的魔法礼服，不知道和我的手环比哪个更厉害。不如我们比一场吧，只要你赢得了我，什么都听你的。天上的比翼鸟，与我小莫同心永结，比翼齐飞。那你可别后悔。如火焰般绽放吧，红色蔷薇。星之魔法团闪耀吧，热情之焰。暴言肆语，蔷薇幻象。哼，这么弱的攻击真是小菜一碟。少得意，艳阳模式，熔岩喷射。好险，差点就被烧成灰了。哎，令星之魔法团闪耀吧，连珠火球。在嫣红的绽放中忏悔吧。冰灵护盾，竟然能挡下我的攻击。哼，就这点本事，你对自己也太有信心了吧。在闪耀中飞翔吧，降临天使。
星之魔法团闪耀吧，净化你，感受光辉的力量吧。天国本飞，你们到底是什么人？你不需要知道。哎，九天凤舞。圣灵，请为星之魔法团带来庇护之地。要是首领等得不耐烦了，最后遭殃的可是我们。梦魇的叹息，沉睡之吻。美心，梦魇的乱舞，掠夺之吻，永别了少女。雷鸣模式，苍龙的鸣响，双刃闪。终于来了，阿离，好久不见了。